很多人头痛，但找不到原因。有些人痛的就是跟像要炸了一样。很多人头痛，但不知道如何止痛。轻柔，然后往后，往后的过程中头还要继续按吗？有没有？对，继续按。我们为什么会出现紧张性头痛呢？紧张性头痛会导致什么样严重的后果呢？面对紧张性头痛，不用去医院，我们又该如何应对呢？本期话题，动动手治头痛，马上开讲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您收看《医生来了》，我是雷雨，我是小梅，他是黄斌。两位，今年是猴年，问一下两位会演猴吗？斌哥怎么说话呢？我没事，我干嘛演猴啊？不到猴年了吗？吉祥啊！照你的逻辑，那猪年我就演他呀。也啥意思啊？不好意思，二师弟啊。你看呢？等会儿你说。雷雨这么顽皮。哎，我雷雨演你吧，神经病。雷雨这么顽皮，来小，给他念一下咒。什么咒？紧箍咒。哦。啊！别哈，这个紧箍咒是跟我们猴有关系的。是是是，但是我们今天难道是来讲《西游记》吗？讲紧箍咒吗？今天呢，我们讲的是头痛。哦。哎，他头痛的一些行为啊，特别像我们这个紧箍咒箍的鞋一样。我们就叫它紧张性头痛。紧张性头痛是由多种原因引起的头部肌肉收缩、压迫头骨骨膜所致。虽然这类头痛并不是剧烈的痛，但跟头上戴了沉重的铁锅类似，也像是被绳子紧扎着差不多。这大概就是传说中的被念紧箍咒的感觉吧。调查显示，这种头痛的类型大约占头痛的40%。那么，到底紧张性头痛是怎么引起的呢？哪些人容易出现这种紧张性头痛呢？是跟我们的生活压力还有情绪都是有关系的。这个情绪跟紧张性头痛就是一个铁链子一样。你看我一头痛，我肯定是焦虑又紧张，然后一焦虑一紧张之后，这个头痛又觉得又加重，就是一个相互影响的。有些人痛的就是跟像要炸了一样，就是那种像炸了一样，就我们中医里面有一句形容词叫做手如果，这个手就是手，手领的手，手就是头的意思，就像被裹住了一样，像被附带一对一圈一圈的缠珠一样，绷紧了很难受，对，这样子肯定会影响到学习啊工作。啊，但头痛的最高境界并不是这个，头痛最高境界应该是头痛欲裂。对，那是最痛的，最痛的这一种呢，虽然不是特别痛，但是从早到晚一直都缠着你。有些人呢，甚至说他说头产生那种昏胀的感觉。多见于我们这种白领的这个男女性，但女性是多于男性的，就是一般是在工作压力比较大的一些群体的当中。哦，那看来是白骨精患者的病。白领骨干精英，对对，这种人特别容易得，非常正确。哎呀，原来紧箍咒没念到松头的，念到白骨精身上了。那么头痛又那么多种，我怎么知道自己是紧张性头痛？还是病理性头痛呢？其他原因引起的。首先呢，我们这个紧张性头痛很有特点，很有特点。它是个慢性的、轻中度的、长期疼痛，啊，持续时间非常的长，而且非常的慢。嗯。第二点呢，我们也这个病人呢，他自己判断也是不准确的，要到我们医院来呢，医生给你检查，啊，包括医生的体格检查，还有做 CT 排除其他的问题，比如排除脑部肿瘤这样的问题呢，我们可以下一个诊断。而且这个头痛呢，有一个特点，往往有一定的诱因，你比如说疲劳、焦虑。烦躁啊，这些熬夜都可能会诱发。我们前面讲的，岂不说这个孙悟空啊，念了紧箍咒头痛吗？对呀、那是为啥呢？这个唐僧唠唠叨叨给你念，念那个紧箍咒 啊，就是不给你按个金属圈，他也要头痛。哦，太啰嗦了，焦躁。对对对，这种呢，我们遇到过一个病例啊，他呢就是我们医院一个护士，30多岁呢，哎，有一段时间来找我说，哎呀，我最近两个月一直在头痛，啊，我就问他说，你对你情绪怎么样呀？他说不好。哎，我说你有什么不好？结果呢？是她的婆婆特别想着生二胎，哦，就每天呢给她念。你在做思想工作，是吧？生了我来帮你。就是念。对对对，差不多的话啊，说生了怎么好怎么好。她呢又不太想生。哦。结果呢，她就特别的烦躁呢，哎，像这个孙悟空一样的就开始头痛了。婆婆就变唐僧了。紧张性。对对。就是紧张性的头痛。对。所以她这个就很明显的紧张性头痛嘛。对对，她这个比较明显。我们还有一个例子呢，就是这样。是一个女性呀，她性格上呢，就是说喜欢特别追求完美，还要安排的好。她已经退休了，在家呢就安排一家人的饮食。哦，哎，她就是到什么程度呢？一个这一星期，她是哪天吃鱼，哪天吃肉，哎呦，必须按照那个节奏来进行。如果该到吃鱼这一天，强迫症吧？对，该到吃鱼这一天呢，如果没买到新鲜的鱼，她就特别的难受。哦，哎呀，也是每天呢，觉得头上要重得很，特别难受。
来看我们的时候呢，就是说愁眉苦脸这样感受，也是紧张性头痛的一种。其实你看，都跟他的情绪、情绪很大的关系。对。对，其实刚才黄老师讲的都是女性的哈，就我讲一个男性的病人，也是我的病人，他本来他也是一个面瘫的患者，嗯，但是他本来年轻嘛，大家这一边瘫，另一边面瘫肯定很难受，对，那因为在面上很容易就被别人发现，嗯，然后这个时候他天天就跟我说，哎呀，我这要多久才能好啊，我这还要出去见人呢，就一直想着这个病赶快好，对，想着这个病赶快好，结果面瘫快好的时候他告诉我他开始头痛了，哦，一直想着这样一个事情，那久而久之这个就是积少成多，这一个积累的过程，失眠啊这些症状全部都出来了，嗯，头痛这些症状都出来，我们不会主张你就是说自己乱用药，要怎么指导之下，第二个呢，我们会建议他呢解除这个头痛的诱因，你比如说啊，他每天很烦躁，把这个心理因素呢解除掉，嗯，你比如说自己特别焦虑的性格呢，就尽量去开导自己，来解除这样的诱因，然后呢令我们在食物上去推荐，我们推荐多吃一点是谷物呀豆类这样富含维生B 族维生素的食物，嗯，啊，这样多吃一点呢会缓解情绪有一定的帮助。看来紧张性头痛最爱找的人是那些工作压力大的人群，疲劳、情绪紧张、熬夜这些习惯都可能诱发紧张性头痛。接下来医生马上教大家如何减压。刚才说到啊，这个紧张性头痛经常盯上的人群就是俗称的白骨精，嗯，白领骨干精英，对，他们有一个共同特点，好像都压力大，嗯，对，而且工作环境呢特别的密闭，你比如说在办公室里面呀，人很多啊，有很多的文件或很多的工作要做啊，这种情况下呢特别容易发生紧张性的头痛。哎，有没有那种情况啊，就是他在家都好好的，一想到上班了啊，一到单位了，哎，开始头痛了。哎，这种太多了。然后一下班就好了。而且还有人呢，他是跟我讲，哎，他说黄医生，我一回到成都呢，就全身难受，就特别头痛。哦。但我出去玩的时候呀，到处爬山，天天累得很，反而不头痛。哎呀，你怎么说的就是我？哎呀，咱俩说有这个毛病。我真的是有这个体验。我有一次我去云南的时候，然后很憨皮很开心，然后一到成都下火车，我那个身子就是从头到脚就是那种紧绷感，一下就出来了，而且心情一下子就变得不好了。环境影响。所以你知道你们俩最适合干的工作是什么吗？什么？是到那个大堡礁啊，去当那个水那儿巡视员，对吧？玩就是你的工作。那也不行，那太孤单了，肯定也不行。哦，只要一想到工作就不高兴。对，而且这样听见了啊。哎，不，他不想工作。他引诱我的哈，没有他的陷阱。现在梅姐是在工作环境当中，嗯，你看他多。而且这样的人呢，是一到嘈杂的环境中，比如说商场呀，人多的地方呢就难受，嗯，一到公园这种宽阔的地方就好一点。对，我有个朋友，他一打麻将，但他喜欢打，打久了以后他头疼。特别疼，对，就是这一种。哎，不行，但是我喜欢打，我还是。你想想，麻将包间，一个是密闭，密闭，空气不流通，也不流通。第二呢，社交诱发，而且又紧张，高度紧张，高度集中，就是。所以说呢，我们就是说，针对这种办公室工作压力比较大的人呢，推荐他就是说，工作一定时间呢，起来活动活动，比如走廊上走一走呀。而且今天我们小秦还为大家带来一个很好的放松的方法。哎，对，其实这个头痛的话，也是跟我们这个整个颈部这一块肌肉是有关系的。嗯，所以说，我们放松的话，还是以放松肌肉为主。那么，首先我们先做一下一个预备的动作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这样子耸肩。耸肩。哎，对。肩膀。哦，往后。哎，对，往后，再往前。舒服多了。再往前，我们这是一个准备动作。那么，这个动作是这样做的。怎么做？就是一只手放在我们的腰部。放在腰部，对，一只手放在我们的腰部，按住呢，还是轻轻放在上面？轻轻放在上面，然后呢？然后这只手放在我们的头顶，这是头顶，这是百会穴，百会这有很多穴位，这一块都有穴位。哦嗯，然后我们怎么做呢？这只手边揉边啊，一边揉一边啊，然后这时候力度的腰，轻轻的来，轻轻轻揉，然后往后往哦，往后的过程中头还要继续按吗？有没有？对，继续按，继续按。哦，有没有觉得舒服？哎，这个有没有觉得其实整个由上而下，哦，有一个拉伸的，对，有一个拉伸的作用，哦，一下子觉得肌肉好像放松了一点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然后对，然后再这样子，再往前倾，哎，再往前倾，是很舒服。对，然后左右都可以做，左哦，哎，其实你看按的可能就是刚才黄医生讲的那个什么肌肉，对，嗯，摸到肩膊肌的肌腱的位置，对，放松。哎，这样子的话，持续一个5到10分钟都没有问题。哦，哎，需要的地方也不大，啊，就是，办公室站起来就可以了。哎，站起来就可以了。哎，左手完了呢，就换右手，换另一手，哦，哎，再来一次。哦，对。其实你看，你手顶住背的时候，有一个牵拉力。哎，对对对。把整个这个肌肉都牵。
其实我们像这个哇，他俩已经诚心在做，这个小事还牺牲了。哎呦，舒服多了，我看到。继续说，还有呢？继续说吧，挺舒服的。其实你看，我们经常是对着电脑，就白领嘛，电脑啊，这个电脑，还有就是一个伏案的工作。其实整个对我们的颈部的肌肉都是一个。都是一个牵拉的状态，都很紧张的一个状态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这个时候有些这个肌肉紧张的话，这像这个高位颈椎的一些旁边的肌肉紧刺激到一些神经的话，也会引起我们的头痛。很硬的这个肌肉。对对，有些还有一些颈椎它本身它就有问题的话，的那这种头痛它会更加加重。是不是就血不通畅嘛？哈，就血，它或者血流不通畅的问题，主要是肌肉过度紧张，颈部的肌肉会牵扯到头部的肌肉。有这种收缩压迫你的这个头部，所以说一收缩这个时候就像戴了个头箍一样。对，所以我们这套动作呢特别适合在办公室工作的人，一方面呢起来活动一下缓解你的情绪，同时呢把你的肌肉还放松一下，一举两得。刚才的动作您都学会了吗？医生建议哪怕你没有紧张性头痛，在疲劳或久坐之后都可以采用医生教的动作让自己放松，这当然也有预防紧张性头痛的作用哦。紧张型头痛会影响睡眠吗？这个是肯定的。紧张型头痛呢，它会导致你这个睡眠障碍，晚上睡不好，睡不踏实，甚至入睡困难。而这种入睡困难呢，又会引起紧张型头痛的加重，就像滚雪球一样的这种恶性循环呀，越滚越大，这种非常常见。我还以为晚上一睡觉他就不紧张了。哎，这些人就是说呀，头痛了他觉得哎呀我睡不好，就担心睡不好，睡不好了你更头痛。比如说我就有这样一个病人，他呢是差不多过年的时候呀，第二天他家里来客人，他的一晚上就在想，明天啊这客人来了我怎么招待他，做什么菜，一晚上没睡着。结果第二天客人一走他就开始头胀头痛，他是这个就很紧张吧。到了晚上呢他就说我这个头胀头痛怎么办呢，一直在想这个问题，就更睡不着了，恶性循环了。恶性循环到最终呢就失眠特别的严重，不吃安眠药晚上根本睡不着。哎呀多可怜。对，其实这种病例挺多的，像我有一个病人也是一样，他是真的是现实中胖吃的，他被胖吃了，然后自己赔了10000块钱，就是去扶老人，把老人送到医院，结果自己还垫了医药费之后还反咬一口，就那个时候他整个人的生活就开始改变了，他每天晚上就睡不着觉，就一想到这个事就觉得很生气，本来自己是一个很乐于助人的人，然后就一想就每天都在想这个事情，想到想到最后就开始出现了一个头痛，慢性的一个头痛。来找我的时候甚至不仅是头痛，而且整个是就是手脚它都有湿疹出来，一个痒然后一个头痛，然后更加重起来，然后加睡眠不好，造成一个恶性循环，整个人就是苍老了很多岁。就看以前的照片，一年之间的变化哈，他整个病程差不多有一年，一年之前和一年之后是整个人是两种状态。整个人他是来的时候是脸色什么？脸色是灰黄灰黄的，然后眉头是真的是皱得很紧，一个很焦虑的情绪。在那我看他之前的一些工作的照片，确实是看起来是一个很阳光的一个人。所以说这个其实不要小看这个一个小小的一个睡眠障碍和头痛，它可能会改变你的生活的很多方面。紧张性头痛它到底会持续多长时间？大概就是在一天内基本从早到晚都在痛，就是早上睡醒呢稍微舒服一点，下午晚上特别难受，而且呢睡眠至少几个月几年甚至几十年的都有。哎呀十年头痛，对，一直伴随着缠绕着。像这种慢性的头痛就是最折磨人的，像那种一过性的情绪刺激这个没有关系，只要情绪能够很快的释放出来，对，就没有关系。但这种慢性疼痛是真的是会影响你的生活的。那像刚才我们教的那两招，把活动颈啊，然后这样按头顶，在办公室做的缓解压力的这个方法，对这个睡前有没有帮助呢？哎，这个也有帮助，帮你放松心情，放松身体有帮助。那么除了这个按摩之外，还有没有什么小招？哎，我们小钱有妙招。其实在我们睡前这样子的话，可以坐在床上，第一个盘腿坐在床上，要做一个深呼吸。深呼吸之后，然后我们脚上有两个穴位，就是涌泉穴。涌泉穴，我就把我自己的手比作脚吧，哈。是这样子的。就在脚板心啊，对，就在脚板心的。其实脚它不是在脚板的正中间，它是在那个前面上面1/3处有一个凹陷。你把脚这个样子的时候，把这个五个指头这样子的时候，有一个凹陷，这就是涌泉穴所在。我们怎么办呢？就是互相用手搓那个脚的那个涌泉穴，搓把它搓热之后，然后我们
对，然后我们在躺下之前，躺下睡觉之前，我们可以自己先拍一下这个脑门心，就是这我们的。哎，为什么先拍这个有什么意思呢？这什么意思啊？这也是一个放松肌肉的一个过程。放松。拍，然后拍打了之后，然后用这个五个指头这个样子。哦，抓。从对，从前往后，从前往后梳理我们的这个，像梳头发一样。其实都是在缓解头皮。头部的肌肉啊，对，缓解紧张感。放松头皮，还有一个穴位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以前也在节目中也提到过这个穴位，这个穴位叫做方池穴。然后往上一点。哎呦，哎呀，有没有胀的感觉？有胀的感觉啊。对，确实，这个穴位按了之后，你会觉得后脑勺有一种很清凉的那种感觉，放松的感觉。嗯。好，那也就是说，睡前躺在床上。一是搓热脚底板的涌泉穴，对，拍打，然后拍打这个额部，然后再这样梳理一下，这个就是最后风池穴，对，风池穴。还有的话，还有我们就是你实在觉得很痛的话，合谷穴它也是能够有效的一个止痛的作用。这个也是我们研究有研究过的，虎口就是虎口的位置，就是在第二掌骨中点的旁边这个肌肉处，第二掌骨，掌骨有这么长。掌骨这么长，然后中间这个肌肉处，你按一下也是有那种胀的感觉。边揉边一个穴位的话，持续一分钟的时间。是胀。两边就两分钟。可能小姐，你的方法针对这个就轻微的可能，对睡眠不好的，睡眠不好的，对避免这种恶性循环进一步加重。哦。哎，我们这样呢，把睡眠改善了，你这个头痛自然也会慢慢好。那我这个方法是不是要坚持？不是说要坚持，肯定要，肯定要坚持的。哎，小杰，那你讲的这个步骤啊，晚上在睡前做的，可不可以顺序颠倒一下？为什么要颠倒？先做头部。啊，小梅姐，你搓了脚，你再弄头啊？小梅姐，你忘了吗？上次我们讲泡脚的时候，那个雷雨的那个小梅脚，你都忘了吗？这对于他来说，脚有味道的话，对于有特殊情况，所以这个步骤是可以打乱的，可以打乱的，可以随便打乱的。哪些不良姿势会导致紧张性头痛呢？哪些运动又比较适合缓解紧张性头痛呢？比如说呢，窝在沙发上看电视。啊，我们这个沙发很舒服啊，窝在上边啊，人特别舒适，看电视呀、玩手机啊，这个包括是耍电脑，就是一样的。头会痛吗？哎，这可能会导致，这是一种运动的话是这样，我们一般比较推荐那种多抬头的运动。动动手治头痛，医生来了，正在播出。导致紧张性头痛最主要的原因是跟我们的情绪对环境有关。那除此之外，还有没有什么原因会造成我们头痛呢？还有很多呢，就是一些不良的姿势所带来的物理性伤害引起的。还有物理性伤害。对，这基本上每个人都会有这些坏的习惯。嗯。比如说呢，窝在沙发上看电视啊，我们这个沙发很舒服啊，窝在上边啊，人特别舒适，看电视呀、玩手机啊，这个包括是耍电脑，就是一样的。头会痛吗？哎，这可能会导致，这是一种。嗯。第二种呢，其实很相似的，就在卧室里边，哎呀，靠着这个床的后背啊，不管是看电视呀、玩手机呀，还是什么，或者特躺着。都觉得很舒适，但是呢，恰恰这些不良的姿势会伤害你的颈椎、腰、胸椎这些问题，然后那些肌肉的紧张，进一步呢引起你头部的肌肉呀过度收缩，产生紧张性头痛。哦，所以这个肌肉过度紧张的话，就会牵扯到了我们头上来。对，这种非常多见。所以不良的姿势大家都要改正。对，我们有个病人呢，就是也是过了年刚来，他在家呢过年没事干，那然后自己躺在床上呀，就这个耍 iPad。耍完之后来啊，头痛特别严重，他就过来看。有一天呢，过来查房，他就在这个病房的床上躺着呀，头靠在窝着靠在这个后边，然后呢一边玩着手机一边问医生说：“哎呀，黄医生，我这个头痛怎么老是没有缓解？”然后我就跟他说：“你先把他躺下再说。”其实针对这样的人，就是放下手中的手机啊、平板电脑啊、手机，多出去户外运动运动。对，而且注意姿势。因为这个姿势呢，很多人问说，哎，我这样躺着的时候觉得特别的舒服。对啊，应该说是对我这个身体是最好才对呢，怎么还会反而难受？其实呢，我们身体保持我们这种比较正的姿势的时候呢，有时候久了会有点疲劳。但是呢，我们肌肉在保护我们自己，你要是那种姿势窝在那儿的时候，我们这个肌肉偷懒了，对，不来保护我们自己了，你突然觉得舒服，但是放松，时间一长呢，反而是个伤害。肌肉更紧绷了。对。那我们运动要选什么样的运动呢？运动的话是这样，我们一般比较推荐那种多抬头的运动，比如说游泳，
啊，游泳那你就经常要把头扬起来，对吧？是啊，这是一个好的，而且游泳呢，对你的脊柱哎，整个身体有一个全身都得到锻炼，在放松，非常好的有氧运动方式。第二个呢，可以打打羽毛球。哦，哎，羽毛球这个球过来了，你要抬头去看，对吧？要去接球。没错。哎，你把头要放松下来了。但是也要注意啊，羽毛球要合理的安排时间，不能过度了。对，哎，过度要伤害膝关节了，肌肉要拉伤。骨科医生又有话说了。是，而且我还有一句话呢，就是我基本上有这项问题的病人呢，都会告诉他。我问他卧室有没有电视，他说有电视，我说好，直接把它拆掉或把线拔掉，不然你还在那儿看呢，肯定还要再出问题。不良的坐姿和睡姿也极有可能引发紧张性头痛，医生建议大家可以做一些有抬头动作的运动，比如游泳、羽毛球等项目。如果条件不允许的话，在家里我们也可以来做一些运动，来缓解紧张性头痛。合理的运动，嗯，然后呢，正确的坐姿，对，睡姿，对，这个很重要，对，缓解我们紧张性头痛都有帮助。对，也有一些人呢说，哎呀，我缺少环境来这些运动，比如说游泳池、羽毛球有场地，还有人陪你打。那么呢，我们教大家一些比较简单的，在家一个人都可以做的方法呢，来锻炼一下。这个好，运动不一定到户外啊。对，谁来演示，谁来做？还是小琴。好，女士优先。嗯，其实我做的这个动作很简单，就是我们的米字操。哦、米字操就是心里。想着，然后脖子来画米字，像我们写个字一样的。但是这个米字操，先教大家怎么做吧。啊，嗯，就是先这样子，这样子。一笔。然后一横。一横。一竖。一竖。一点。对，左右一撇一捺这样子。一撇一捺。这个米字操呢，但是是有那个针对性的。比如说我们有颈椎损伤的病人，就这类型的病人最好不要在家里。哦，不要乱动了。对，还有外伤，颈椎已经受过外伤的病人，最好不要在家里。如果你颈椎已经有很，比如严重的颈椎病，就不要动了。但是一般人呢，还是可以的。哦，这个可以起到预防的作用。对，其实这个对我们所有的头痛都是有帮助的。比如说我们还经常讲的一个颈型的一个头痛，颈型的一个头痛，它主要就是一个颈部肌肉牵扯到，它引起我们的后脑勺还有我们的前额疼痛。但这个米字操的话，对这类型的头痛就非常的有帮助。哦，对，我们还给大家介绍一个呢，锻炼颈部肌肉、放松肌肉的一个好的方法，就是我们两个手的，哎，交叉放在后面，交叉放在后面，哎，放在后面，这样呢，然后呢，头再慢慢往后仰，哦，哎，不就轻轻往后仰，慢慢的过去，仰了之后呢，再回去前面倾倒，再往后仰，这样的过程中呢，是我们人为的呀，给颈部这个活动呀增加了一个阻力，你手挡在那儿。哎，它就相当于我们平常锻炼身体练哑铃呀这些负荷一样的，也很帮助我们锻炼颈部的肌肉，也容易放松下来。也很舒服哈。哎，主要是增加这个肌肉的一个稳定性。两个放松的方式大家都可以尝试一下。对，你看电视的时候呢，就不要老是坐在那儿窝在那儿啊，你要么坐正，要么站起来呀，边走边看，或者是呢站起来一边活动呢一边这个看。缓解紧张性头痛有方法，除了主动锻炼之外，我们还要注意些什么呢？如何才能够真正的让这种头痛不再找上我们？动动手治头痛，马上回来。头痛的确会影响我们的生活，那么今天看了节目之后呢，大家学会了缓解紧张性头痛的方法之外，其实最重要的还是要在生活中管好我们自己，调整好自己的情绪。对，放松自己的情绪，多给自己一些良性的暗示，同时呢，少去商场呀，这些人很多特别嘈杂的地方，多去公园这种环境比较好又比较开放的地方，这种会好一些。斌哥刚刚说的是迈开自己的腿，那我们还要管住自己的嘴，就是说是要少饮酒，少吃咖啡，然后少喝茶，这些可能就会影响我们这个情绪的一些东西。哦，这个需要去看医生吗？关于看医生，我们再格外强调一点，通常来讲呢，我们的慢性头痛都是良性头痛，对你的身体不会带来很大的危害，但是呢，如果你一个长期慢性的头痛，在这个病程中出现了头痛的部位的改变，比如以前本来是全部头痛，现在突然是哪一个地方痛，或者是说呢，持续的时间改变，以前从早到晚呢都一直在慢慢的痛，现在呢是突然痛一阵，突然痛一阵，或者程度改变了，突然加重了，就一定提示呢，颅内可能有问题了，要及时来看医生了。啊，如果是慢性的、良性的头痛，可以通过我们今天教这些方法来自己缓解一下。对的，好，非常感谢二位医生，感谢大家收看，下期节目再见。再见。